大家好，我是 L1， 然后是明年那个，我不要讲，因为去2014傻蜜已经结束一年了，然后又要迎来下一个一年2016，所以现在因为我是筹委，所以来跟大家报告一下目前的状况。那，这是我们明年决定的主题，就是希望是融合之类的。然后我们希望，因为去年的主题是跨界，然后在去年跨界之后，然后有蛮多有趣的专案，比如说气爆啊，或者是捐血中心，他们然后还到 V 台湾，其实中间有非常多各界和不同的人组织起来一起合作的成果，所以我们希望在对这两年之后，我们来报告一下大家的有什么有趣的心得，或有什么失败的地方，我们来检视一下。那就是时间是2016明年的5月14号跟15号，对，那在一点一样在中影院，然后的人文馆，然后是两天，对，那预计是750个人以上，就到800人左右的一个大的 conference。好，那现在有一个工作区，其实大家都可以去上面看，不过那个有些是锁一些权限的，对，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就可以报名参加工作人员，好，来跟我报名。好，那现在最主要就是我们现在有做一个 landing page， 然后就是做一个网页，我们又做一个网页，因为用 landing page 这个字比较潮嘛，其实就是一般的官方来，我们一定要潮一下。那就是我们有网页文案，然后就是一开始写，然后被修了一下，然后后来因为觉得大家看不懂，所以我们再修一下，希望有达到就是大家看的感觉是希望这个社群一起来共同创造这个傻蜜的感觉，所以如果你觉得还不 OK， 你希望加入你的话，可以赶快帮忙修改一下。然后因为那个英文的部分也已经做 Type 2的修改了，那现在我们有把英文的部分放到我们的 landing page 的网址在这里，对，然后2016，对，那他现在改2014就可以看到2014的网址。那如果里面有一些连接有问题，你也可以送玻璃对。然后我们现在目标主要做的就是 S8N， 然后最后再请，最后有跟 Oakman 讨论说要再跟子龙讨论一下，因为子龙好像对指数组织有点卡关，所以我们希望再给他更多的 vision。然后最后是这个网页预计最后上线时间是在1月25号。那不过里面可能不太会有议程的资讯，等到完备以后我们会再公布这样子。那现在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征求，因为其实发现这中间需要很大的接手，然后尤其是我们公关组说他需要那个社群的，就是你觉得你英文写得很不错，然后或者是中文也写得很不错，然后我们会希望你来帮忙，我们也需要写一些新闻，那希望你们来帮忙。对，如果你认识你旁边那个英文很厉害，可以推坑他这样。好，那赞助部分，好，现在是有兴趣的单位就是有这么多，感谢，就是所以只要你有兴趣，你看现在就可以曝光了。对，这不是很棒吗？所以如果那个你还有你认识还有人觉得他对 GVB 很不错，然后他可以赶快来跟我们联系，我们还在征求赞助中，所以你看有这些，对，但我们还没确认他们要选择赞助的方案，我们现在有三个方案，就是起跳价多少啊？起跳价是10万 GVB level， 对，就10万，对，那10万你就不用抢票，不是很棒吗？然后对。但也有可以讨论其他合作方式，像拉包星打算跟我们做直播一些合作或之类的，我们也还在洽谈中。那在最后1月31号，我们会做所有就是赞助单位的确认，这样子。好，那最重要就是各位赶快再去跟你认识，你觉得他可能会对 GVB 的有兴趣的，然后帮他，我们可以帮你提升你的企业的那个正面形象。哎，没关系，这页就好了。然后还可以帮你增财，因为 GVB 有很多各式各样厉害的人，所以这两大方面。然后最后一层是我们现在邀请到 EMP Box Speaker， 他是那个智利一个 NGO 的 founder 跟 former director。好，对，好，那这是我们现在最大的 keynote speaker。那注意，就是我们 cover paper 预计是在1月11号开始。如果你想要投 paper 的话，注意这个时间哈。然后最后就是那个赞助单位真的很重要，所以再讲一次。好，大家赶快抄着网址，然后那个对，然后要报名的话就找，就是可以具有就 email 或者是找我，或者在 GB Slack 上面丢说你想要当工作人员，然后我就会问你。好，就这样，好，结束，谢谢大家。Yeah.